穿越斗罗成了七宝琉璃宗的少宗主。我本以为这把稳了，出生就是宁风致亲儿子，身边还有剑斗罗、古斗罗两尊封号护法，躺着都能把富贵人生过完。可等我觉醒出了七宝琉璃塔和七煞琉璃塔两座武魂后，才发现这根本不是躺平剧本，而是全大陆追杀剧本。我左手七宝抬队友，右手七煞削敌人，先天满魂力看着风光，偏偏我还是一个没有攻击力的脆皮辅助。一旦被武魂殿知道，猎魂行动第一个清除的恐怕是我。更麻烦的是，主角唐三一路开挂，宁荣荣未来也会因为仙草改变命运。如果我不提前抢下冰火两翼，把七宝琉璃宗整体抬上去，等胡列娜和武魂殿天才压到脸上，宗门再有钱也只能等死。此时七宝琉璃宗内，宁小纯站在觉醒阵法中心，他心底并无太多慌乱。身为穿越者，投胎坐拥七宝琉璃宗顶级家世，开局已是天胡，只要不作死，此生安稳富贵唾手可得。此时左手掌心骤然发烫，一座7层琉璃塔悬浮掌心，是七宝琉璃塔。在场长老失声惊呼，宁风致双目骤亮，宗门传承有望了。喜悦尚未蔓延至全场，异变陡生。宁小纯右手掌心，暗沉无光轰然炸开，黑光吞噬周遭七彩柔光，紫灰暗红驳杂纹路缠绕塔身。另一座7层琉璃塔缓缓浮现，此塔形制与七宝琉璃塔别无二致，可气质截然相反。通体暗色琉璃柱，塔身流转着衰败厄运的凝滞气息，天然带给人心悸厌恶之感。大殿瞬间哗然，见惯大陆各类武魂的剑斗罗陈心、古斗罗古荣，眼底皆是极致愕然。双生武魂，宁风致声音颤抖，快步走到宁小纯身前，目光紧盯暗色琉璃塔。小纯感知此武魂名号，宁风致眉头紧锁。博览大陆古籍武魂图鉴的他，从未听闻此武魂。七宝琉璃塔祥瑞增幅，那这座煞属性古塔定然功效相悖。宁小纯心念联动，右手武魂，冰冷晦涩信息流涌入脑海，轻声呢喃：七煞琉璃塔。一旁长老即刻递来魂力水晶球，声音激动发颤：少主，请检测先天魂力。澄澈白光灌满整颗水晶球，光亮饱满无瑕，先天满魂力。长老破音高呼，大殿死寂一瞬。双生武魂叠加先天满魂力，两大顶级天赋齐聚一身，千年难遇。七宝琉璃宗或将诞生史上最强嫡系宗主。古斗罗咧嘴大笑，剑斗罗紧握的双拳藏不住激动。宁风致扶住宁小纯双肩，素来沉稳的眼眶微微发热。唯有大殿中央的宁小纯满心失望，左手七宝琉璃塔增幅有方，右手七煞琉璃塔削弱敌方，两尊武魂全系纯辅助，无半分攻击手段。往后他只能站在队伍后方提供辅助，性命全系队友实力与中心。巨大落差涌上心头，但是辅助又如何？后排本就是最安全的位置，背靠富可敌国的七宝琉璃宗，身旁两位封号斗罗撑腰，只需寻几名靠谱战力同伴，安稳度日远胜前线搏命。何况七煞琉璃塔自带削弱能力，刚好契合他只求稳妥求生的本心。想通此处，宁小纯彻底释怀。纯儿天赋冠绝大陆，剑斗罗打破沉寂。事不宜迟，老夫现在带你前往星斗大森林，挑选适配你的极品第一魂环。话音刚落，宁小纯疯狂摇头，不行，绝对不能去星斗大森林，遭遇魂兽暴动、妖兽偷袭，林中遍布毒草、沼泽等致命陷阱，风险根本无法把控。96级强攻系封号斗罗陈心脸色涨红，有老夫坐镇，外围魂兽伤不到你分毫。任凭剑斗罗百般劝说，宁小纯半步不让，坚决不肯踏入野外森林。最后提出唯一方案，由剑斗罗活捉魂兽带回宗门，他在封闭防护场地吸收魂环，零风险才肯接受。剑斗罗万般无奈，只能妥协。3日之后，七宝琉璃宗后山专属驯兽防护场内，笼中横七竖八躺着10余只昏睡魂兽，修为横跨100年至1000年，全被剑斗罗以温和魂力禁锢，无法自残暴走。剑斗罗一身白衣沾着草木腥气，暴毙立在笼外，面色阴沉。他凭七杀剑斩过无数强敌，如今却要敲晕低年限魂兽，如同跑腿打杂。宁小纯手拿小本，逐条记录每只魂兽的魂力波动，吸收反噬风险，武魂适配度，形势严谨至极。600年虚弱光环兽魂力波动暴力，吸收成功率90%，稍有差池便震裂经脉，低于100%稳妥的事我绝不碰。400年疲乏蜥蜴魂力温和，武魂结构稳定，风险偏低，列入备选。宁小纯低声分析研判，这套只求万无一失的论调听得宁风致额角青筋直跳。剑斗罗更是忍到极限，鞘中七杀剑不受控制微微嗡鸣。挑选完没有？不过吸收1枚100年魂环，搞得如同宗门选继承人一般拖沓。货比3家，稳妥永远排在第1位。宁小纯随口应答，目光最终锁定一只家猫大小、灰褐色皮毛的昏睡魂兽，就选这只400年绵软雕，天赋自带松弛弱化效果。魂力温润无戾气，吸收风险不足 0.5%， 风险最低，适配度最高，性价比最优。宁风致、陈心、古荣看向平平无奇的绵软雕，再对比笼内高修为魂兽，一时无言。这孩子是把稳妥刻进了骨子里。选定目标后，宗门护卫无伤击杀绵软雕，1枚黄色100年魂环缓缓升腾。可宁小纯依旧觉得防护不足，当即从怀中掏出10余瓶丹药整齐摆地，护脉丹护住经脉，守魂膏隔绝魂兽残念，止血散解毒丸一应俱全，齐全的仿佛要渡生死大劫。宁风致眼皮直跳，小纯只是吸收100年魂环，不必摆这么大的阵仗。宁小纯神色郑重，高声叮嘱3人：爹、剑爷爷、古爷爷，等我吸收魂环期间，只要我面色发白，气息紊乱，魂力暴走，3位一定要第一时间出手打断。魂环丢了无妨，性命绝对不能出事，丹药到时按需为我即可。古斗罗扭头耸肩，拼命憋笑。剑斗罗额头青筋暴起，咬牙沉声呵斥。不过吸收400年魂环，立刻开始。宁小纯缩了缩脖子，走到绵软雕尸体旁，反复自查身心状态，抬手召唤右手武魂七煞琉璃塔，暗沉古塔悬浮半空，黄色魂环缓缓飘来，一点点融入塔身，整场吸收平稳无波澜。
先天满魂力带来浑厚抵御，叠加各类丹药加持，魂环魂力温顺流转周身，不存在半点冲击反噬。1个时辰后，暗色塔光尽数收敛，宁小纯睁眼，周身环绕一圈规整的黄色百年魂环，魂力稳固提升至12级，魂技名为软金煞，单一削弱敌方肉身力量，效果和我预判完全契合。宁小纯淡然开口，剑斗罗当即上前，主动示意，对老夫施展魂技，我亲自查验威力。宁小纯后退2步，托起七煞琉璃塔，低声念诵：七煞转出有幽塔，劝君莫要逞强横。一曰软，灰蒙幽光瞬间笼罩剑斗罗全身，光滑触体刹那，剑斗罗脸上的随性尽数消散，错愕写满眉眼，自身层层叠加的磅礴魂力防御形同虚设，躯体本源力量被凭空剥离，四肢泛起难以抑制的酸软无力，仅仅一击便削弱我3成纯粹肉身力量。剑斗罗沉声断定，心底震撼翻涌，12级一环魂师竟能弱化96级超级斗罗，彻底打破大陆魂师固有常识。常规简易魂技存在等级衰减，双方修为差距越大，作用越微弱，几乎不可能跨阶影响顶级封号斗罗。古斗罗立刻运转魂力探查，神色凝重，确认效果真实无误。宁小纯面色发白，气息虚弱，道出魂技限制，这道魂技不受等级压制，遵循固定削弱比例，对方实力等级越强，我释放魂技消耗的魂力就越恐怖。方才一击几乎抽干我体内所有魂力，若是同级对战，削弱比例更高，持续时效也更长。规则极简易，无视等级与魂力抗性。宁风致倒吸凉气，心绪激荡。七宝琉璃塔的增幅存在上限，可七煞琉璃塔具备强制削弱能力，是能左右战场走向的战略级武魂。一旦武魂能力暴露，必定引来武魂殿各大影视势力疯狂觊觎。剑斗罗看向宁小纯的目光彻底转变，凝重取代先前所有无奈。武魂逆天，前途无量，我明白。低调苟住，藏拙保命。宁小纯眼神透亮，立刻接话，所以我还要集齐全套保命魂骨，备足防身暗器，多攒几层后手。方才就算削弱剑爷爷3成力量，你剩余7成实力依旧能轻松制服我。现在的安全储备远远不够。说完，宁小纯收起武魂，一边盘算各类保命手段，一边径直离场。宁风致脸上的狂喜缓缓凝固，脸色一点点发黑。儿子武魂天赋冠绝古今，西宁胆小的性子同样举世罕见。场地只剩3位长辈。剑斗罗长叹一声，满心忧虑。七煞琉璃塔威慑力绝顶，可他天性畏惧凶险。第一枚百年魂环尚且要我们活捉妖兽送上门，后续万年、10万年高阶魂环根本无法去野外获取。我与古荣终究会老去，不可能护他一辈子。古斗罗背靠墙壁，指尖轻敲臂膀表示认同。天性6岁定型，强行逼迫外出历练只会适得其反。长此以往，他恐怕终生不敢踏出宗门半步。空有顶级天赋，却无成长空间。宁风致指尖玛萨玉石扶手，深思许久，眸中亮起果决微光，心中已有万全对策。宗门古训有言，嫡系辅助魂师不可联姻同系辅助，历代子弟都会选择强攻、敏攻、控制系战力魂师结亲，互补短板。小纯双武魂全系辅助，自保最弱，心性又惜命，寻常同伴不足以托付性命。陈心、古荣瞬间领会他的想法，一同看向宁风致。我打算为他寻一位童养媳。宁风致语气笃定，布局深远，挑选天赋绝顶、心性坚韧，未来必定能成就封号斗罗的女童。自幼相伴培养羁绊，本能守护小纯，一心变强，替他挡尽世间所有凶险。思路可行，顶尖战力天才却寥寥无几。剑斗罗沉吟开口，宁风致翻开宗门人才卷宗，水冰儿，11岁，疑似身负极北血脉，就读天斗天水学院，顶级兽武魂冰凤凰，强攻控制双系兼备，先天魂力9级半，当前魂力25级，是天水学院100年第一天才。冰凤凰这武魂成长上限极高，足以护持小纯一生。剑斗罗眸色一凝，天水学院视他为根基，未必愿意放手。古斗罗出言提点顾虑，宁风致坐拥全大陆顶尖财力与人脉，除却隐世不出的昊天宗，野心勃勃的武魂殿，大陆之内无人能回绝七宝琉璃宗的邀约，即刻动身前往天水学院。天斗帝国北部天水城常年寒凉，水系纵横，和七宝琉璃宗管辖的富庶平原风貌截然不同。天水学院内，一股浩瀚锋锐的磅礴威压自学院天穹轰然落下，似长剑破壳，不含恶意却铺天盖地笼罩整座学院。湖面无风翻涌巨浪，院内学员运转的魂力齐齐滞涩，切磋少女的魂技灵光尽数溃散，众人踉跄后退。是封号斗罗，学院深处数道魂力慌忙升腾，满是惊疑。一道冰蓝色光华自院长塔楼直冲天际，凛冽寒气试图抗衡威压，转瞬便被剑意撕碎。光华收敛，窈窕身影飞落正门广场。83级控制系魂斗罗，天水学院院长冷凝霜现身。他一身水蓝相银长袍，容貌秀美，眉眼藏着常年筹措资源的疲惫，此刻只剩浓重惊骇。广场静立3人，为首月白如袍，手持嵌宝权杖的是宁风致，身侧枯瘦如枪，周身空间扭曲的是古斗罗古荣，另一侧白发老者怀抱长剑。方才席卷全院的锋锐剑意出自剑斗罗陈心。3大顶尖强者一同登门，毫不收敛威势。冷凝霜心头一沉，七宝琉璃宗富冠天下，双方素来无往来，这般阵仗绝非普通拜访。他压下慌乱，躬身行礼。天水冷凝霜见过宁宗主，2位免下，不知3位驾临，有失远迎，敢问今日前来有何要事？冷凝霜心底忐忑。天水学院位列4大元素学院，招收女弟子，可修炼资源远不及大宗门。他常年奔走筹措物资，修为卡在83级，数年难破。面对3位巅峰强者，难免局促。宁风致温和抬手免礼，寒暄后直入正题。听闻贵院天才少女水冰儿，武魂冰凤凰，11岁突破25级大魂师，此事属实，却是我的亲传弟子。冰儿心性坚韧，天赋冠绝全院，是战队核心，学院未来根基。冷凝霜刻意点名水冰儿的分量，暗含劝阻之意。宁风致笑意不改，既是亲传弟子，再好不过。今日登门，想与冷院长商议婚事。犬子宁小纯年仅6岁，我有意让水冰儿与他定下婚约，入七宝琉璃宗做小纯的童养媳。童养媳3字落地，广场空气
气瞬间凝滞，冷凝霜脸上恭敬尽数消散，怒火直冲头顶，全然不顾封号斗罗威压。宁宗主此言荒谬，冰儿是我院百年奇才，未来足以登临魂师之巅，您竟要他做6岁孩童的童养媳，莫非仗宗门势力逼婚，欺我天水学院无人？他周身冰系魂力不受控制翻涌，陈心一声冷哼，灵力剑意散开，瞬间冻结冷凝霜外泄的魂力。古荣立在一旁似笑非笑旁观。宁风致抬手安抚剑斗罗，语气平和却底气十足。冷院长先息怒，童养媳只是名头，冰儿18岁前依旧是天水学院弟子，可自由往返两地，我宗绝不干涉他任何选择，只需成年后履行婚约即可。冷凝霜怒火烧平，戒备未消，宁风致随即抛出3重优厚条件：其18岁前水冰儿全部修炼资源由7宝琉璃宗全额包揽，宗门强者亲自列取适配最优年限魂环，各类顶级兵器心法，战绩任由挑选，额外赠予1块至少5万年修为的冰属性顶级魂骨，本就稀缺，5万年高品质冰系魂骨更是天价。天水学院库存所有魂骨品质年限都远不及这一块。冷凝霜呼吸骤然一紧。其二，未来10年天水学院全部教学开销由7宝琉璃宗全额承担，学员补贴、导师俸禄、场地养护一应包含，学院扩建拟态修炼场地70%建造费用由宗门支付，这笔资助能彻底解决多年经费难题，招揽名师，扩充生源，升级修炼场地，足以让天水学院摆脱4大元素学院末位处境。其三，水冰儿妹妹水月儿天赋出众，在校期间修炼资源按核心弟子3倍标准供给，直至毕业或年满20岁。说完3条筹码，宁风致负手轻笑，冰儿得大陆顶尖资源全力培养，天水学院得以腾飞，月儿前路坦荡，仅需一纸成年婚约。冷院长，这并非逼迫，是3方难以拒绝的机缘。海量资源冲散冷凝霜所有怒火，脑中只剩震撼，理智清楚这是一场交易，情感上满心愧疚，可身为院长，他必须考量全院上千师生的未来。宁风致见他动摇，缓缓补充，不必立刻答复，此事关乎冰儿终身，你先去问一问他本人的意愿。冷凝霜沉默颔首，转身前往寒冰瀑布拟态修炼去。寒冰瀑布之下，水冰儿独坐巨型冰岩静心修炼，水蓝长发数成长变，冰蓝色眼眸紧闭，身后冰凤凰虚影若隐若现，周身寒气刺骨。11岁少女，沉稳清冷的气质远超同龄人。冰儿，冷凝霜声音带着疲惫与愧疚。水冰儿收工睁眼，见师傅神色凝重，轻声询问：师傅，学院是不是又遇上难处了？冷凝霜将宁风致3人登门婚约提议，全部资源条件和盘托出。水冰儿平静眼眸掀起惊涛骇浪，错愕过后羞愤涌上脸颊，身下冰层寒气加厚，最终所有激烈情绪沉淀为死寂。让我做6岁孩童的童养媳，绝无可能。他语调冰冷。水冰儿一心冲击魂师巅峰，守护妹妹，为学院争光，从未考虑婚嫁。这场裹挟交易的婚约，他发自内心排斥。望着弟子眼底的倔强委屈，冷凝霜满心煎熬，师傅眼中藏不住的无奈期盼，让水冰儿瞬间明白自己没有拒绝的资格。一旦拒绝，学院10年机遇作废，妹妹3倍资源化为泡影，多年养育之恩难以偿还，一身傲气扛不起这份代价。长久沉默后，水冰儿收敛所有情绪，只剩冰封般的决绝。我答应，但我有条件，18岁之前每月只能见宁小纯1次，其余时间不得随意打扰我修炼。若宁小纯资质平庸，品行败坏，就算7宝琉璃宗势大，我宁死不嫁。冷凝霜心痛难忍，当即应允，带着条件返回广场。宁风致爽快应下，取出流转魂力的契约卷轴，写明全部约定，并列下水冰儿、宁小纯2人姓名。水冰儿默然签下名字，字迹清秀，满是斩断过往的坚定。契约落定，宁风致承诺当日运送姐妹2人修炼资源，3日内对接学院资助事宜。水冰儿淡淡开口：我回去收拾行李，明日随诸位前往7宝琉璃宗。挺直的水蓝色背影孤冷孤寂，转身消失在回廊。冷凝霜浑身脱力，满脸疲惫愧疚。宁风致望着少女离去的方向，轻轻叹息。重金换来一纸婚约，却在他心底筑起坚冰，往后只能看宁小纯自行化解隔阂。7宝琉璃宗内，6岁的宁小纯正趴在桌前，满面愁容。他是穿越者，清楚未来武魂殿会血洗7宝琉璃宗，自己身为罕见双生武魂持有者，下一任继承人，宗门覆灭之日，必定会被武魂殿赶尽杀绝。他不愿坐以待毙，一心壮大宗门实力，让武魂殿不敢轻易进犯。仅靠财富无法批量培养封号斗罗、蓝电霸王龙家族、隐士昊天宗都难以依靠。思索间，冰火2仪眼的传说浮上心头，此地孕育无数逆天仙草，一株便能助人脱胎换骨。若带回仙草，供给陈心、武荣、宁风致与宗门潜力弟子，宗门实力必定暴涨，甚至多出数位封号斗罗。他的2尊武魂品质也能借仙草更进一步。冰火2仪眼归独斗罗独孤博所有，对方独树冠绝大陆，性情难测，强行抢夺后患无穷。独孤博若暗中下毒报复，7宝琉璃宗将遭遇灭门危机。思索良久，宁小纯敲定方案，重金买下整片宝地。他细细盘算交易细节，院落外传来宁风致温和的声音，藏着几分难掩的愉悦。房门推开，宁风致走入屋内，身后跟着纤细的水蓝色身影，正是水冰儿。水冰儿安静立在一旁，冰蓝色眼眸附着寒霜，打量屋内奢华陈设，周身疏离感十足，容貌清冷绝美。宁小纯第一时间判定她是绝佳护卫，正要开口，走廊突发变故，一名年幼侍女捧着琉璃茶具赶路，脚下打滑，整套名贵茶具摔碎在地，侍女浑身发抖，跪地请罪，哭诉愿意全额赔偿。水冰儿眉头微蹙，已做好上前求情的准备。宁小纯无奈看了眼碎片，快步扶起侍女，不过一套茶具，不必下跪哭泣，传出去反倒让人误会宗门苛待下人。他取出存有1000金魂币的卡片递我，拿去购置同款，余下当作奖赏，日后行路谨慎些。侍女捧着金卡又惊又喜，道谢后收拾碎片离开。水冰儿冰封的心湖泛起微澜，这位少主和寻常跋扈世家子弟截然不同。打发侍女后，宁小纯立刻拉住宁风致，爹，我有大事和你商议。落日森林有一处古籍记载的天地宝库，买下绝对物超所值，
宁风致没有多问，一口应允，承诺动用宗门全部财力人脉办妥。宁小纯喜不自胜，这时才装作刚留意到水冰儿。宁风致笑着将她带到少女身前，压低声音介绍：“小纯，这是水冰儿，天水学院百年难遇的天才，比你年长5岁，是爹为你寻来的护卫。我已和他冷院长定下婚约，等他成年便嫁给你。”宁小纯脸上笑容瞬间僵住，6岁的她完全措手不及，包办童养媳远超所有预料。她扬起乖巧笑容，仰头看向水冰儿：“冰儿姐姐你好，我叫宁小纯，以后还请多多关照。”水冰儿心中满是荒谬无力，她预想过无数未婚夫，唯独没料到是稚气未脱的孩童。对方待人宽厚，冲淡几分屈辱排斥，可交易绑定的婚约依旧难以挣脱。她淡淡颔首，清冷出声：“水冰儿。”宁小纯全然不在意她的疏离，不停好奇追问她的武魂，全程将她视作顶尖保镖。水冰儿望着过分自来熟的孩童，暗自感慨往后每月相见只会比预想难熬。宁小纯心中盘算清晰，身为穿越者，她知晓水冰儿的潜力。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精英大赛上，她仅凭冰凤凰武魂于顶尖控场，孤身带领天水学院险些击溃主角团。若无唐三一行人得天独厚的机缘，她便是同辈最耀眼的天才。先天魂力9级半，顶级兽武魂冰凤凰，心性坚韧，战术出众，是适配自己的绝佳同伴与护卫。原来是他，难怪父亲笃定他能护我周全。宁小纯眼底发亮，冰凤凰兼具强攻控制，成长后战力无匹。他外冷内热，重情重义，真心认可后便能舍命相护，彻底交好绑定，我的安全便有十足保障，依靠他人庇护并无不妥。想到水冰儿未来有望成就封号乃至超级斗罗，他反倒心生期待。宁小纯想起冰凤凰武魂的先天隐忧，根基并不完美，只是具体缺陷记忆模糊。冰火两仪眼的仙草应当能弥补这份先天不足。仙草既能壮大宗门，化解独孤博祖孙剧毒，又能完善水冰儿武魂短板，一举数得，这笔投资价值极大。宁小纯对冰火两仪眼的渴求抵达顶峰，这片谷地必须尽快拿下。他快步冲向宁风致书房，独孤博性情乖戾，仅靠父亲出面未必能谈妥，他需要补充关键谈判信息。宁风致刚安顿完水冰儿回到书房，宁小纯便快步闯入，满脸急迫：“爹，落日森林深处有冰火两仪眼，冰火两股极端泉水交融，灵气浓郁，生长大量绝技仙草。这片药源如今归独斗罗独孤博私有，听闻独孤博与专属药源。”宁风致神色郑重，他知晓独孤博在落日森林有隐居地，却不知这般珍惜地界。儿子描述的秘辛，连宗门情报网都未曾探明。若是无主之地，尚可出资置换。独孤博孤僻独往，独树莫测，必然看重药源，直接出钱恐怕行不通。宁风致轻叩桌面，正因药源是他赖以续命之地，我们才有谈判筹码。宁小纯目光笃定，独孤博武魂碧鳞蛇皇，身负极致剧毒，常年与毒物相伴，自身与孙女都要承受武魂毒素持续反噬。宁风致心生讶异，这番推断和宗门搜集到独孤博常年寻访解毒良方的零散情报完全吻合。你的意思是，冰火两仪眼的环境只是暂时压制毒素，我们若能彻底根除他和独孤雁身上的毒功反噬，再交换药源共享所有权与草药取用，研究权限，交易便能达成，化解独斗罗根深蒂固的剧毒，何其困难！宁风致微微皱眉，凡事皆有转机，我们先登门示好。七宝琉璃宗最不缺金魂币，巨额财富足以打动绝大多数魂师。宁小纯笑道：“独孤博在孤傲，也有自身无法解决的难处。”宁风致被这番话逗笑，细细思索，宗门财力与人脉确实是大陆难以拒绝的筹码。宁小纯凑近压低声音，神情凝重：“谷中仙草关乎宗门存亡，甚至能化解日后宗门将要面对的灭顶危机。”他不便直白提及武魂殿猎魂计划，只能隐晦暗示。宁风致望着儿子远超年龄的忧虑，想起他觉醒武魂后反常的谨慎不安，心中生出几分猜想。片刻沉吟，宁风致下定决心，无论是满足儿子心愿，还是争夺这片关乎宗门未来的宝地，落日森林之行势在必行。剑书、古书，随我前往落日森林拜访独孤博。小纯、冰儿姑娘也一同随行。陈心、古荣瞬间现身书房门外。爹，此行只为商谈合作，不可交恶，态度谦和，不失底气，一切以安全为先。宁小纯连忙叮嘱：“小机灵鬼。”宁风致无奈摇头。半个时辰后，4匹角马牵引的华贵马车，在护卫簇拥下驶出七宝琉璃宗，奔赴落日森林。车厢内，宁风致、宁小纯、水冰儿同坐，陈心与古荣尽力两侧随行守护。一路，宁小纯不停主动搭话，水冰儿始终闭目休憩，仅偶尔简单回应1、2句。宁风致与2位斗罗旁观视笑，古荣传音陈心打趣。宁小纯这份韧劲远超年轻时的宁风致。马车搭载七宝琉璃宗特制魂导减震装置，行驶平稳，半日便抵达落日森林外围。循着线索向独孤博隐居山谷深入。独孤博宅院坐落在独丈山谷外侧，依山而建，风格粗犷，遍地艳丽毒草，处处透着危险阴森。门外无守卫，众人刚下车，木门自行开启，走出一名13、14岁少女，一身紫色劲装，紫短发，碧绿眼眸，眉眼骄纵阴郁，正是独孤雁。独孤雁望见奢华马车与一众护卫，眉头紧蹙，视线落在水冰儿身上时满眼震惊。水冰儿，你为何和七宝琉璃宗的人同行？二人同为天斗年轻一代顶尖女魂师，时常被世人对比。独孤雁修为略高，可水冰儿冰凤凰潜力无穷，一直是他最大竞争对手。见水冰儿背靠富庶的七宝琉璃宗，独孤雁心生强烈嫉妒，怕对方获取海量资源后彻底超越自己。水冰儿神色平淡，颔首，不愿当众道出婚约交易，骄傲让他难以开口。现场气氛一时尴尬。宁小纯从宁风致身后探出头，一脸天真开口：“冰儿姐姐是我认的姐姐，紫发姐姐有什么疑问吗？”同时悄悄给水冰儿递去安抚眼神。独孤雁打量眼前魂力微弱的孩童，疑惑水冰儿何时与七宝琉璃宗少主扯上关系。水冰儿感受到他刻意维护，心中微暖，悄悄投去道谢目光，倒是攀上高枝了。七宝琉璃宗财力雄厚，连天水学院的天才都能招揽到手。独孤雁语气酸涩，阴冷沙哑的声响自虚空传来：“寒舍今日倒是格外热闹。宁宗主、剑斗罗、古
斗罗三人一同到访。所谓何事？墨绿色身影凭空出现在门前，身形瘦削，须发墨绿，绿眸寒光逼人，周身萦绕毒蛇般阴冷气息，正是毒斗罗独孤博。他目光扫过宁风致三人，在陈星、古荣身上短暂停留，心底忌惮两大超级斗罗，随后看向宁小纯与水冰儿，略带几分意外。独孤前辈贸然叨扰，今日登门，想与前辈商谈一桩交易。宁风致上前施礼，我与七宝琉璃宗素来无往来，何来交易可谈？独孤博语气冷淡，从前没有，今日便能达成。宁风致取出金光流转的巨额金卡，听闻前辈在落日森林拥有专属药源，犬子十分中意，我愿出资500万金魂币，买下药源全部所有权。500万金魂币令独孤博心神俱震，他独来独往，积蓄有限，这笔巨款足够购置无数珍稀毒草，彻底改善祖孙二人生活。可他立刻心生警惕，宁风致摸清药源底细，所求必然极大，冰火两仪眼秘密恐怕已经泄露，失去谷地压制毒素，他与独孤雁性命堪忧，诱惑与警惕交织。独孤博缓缓摇头，药源与我意义特殊，金钱无法衡量，此事不必再提。宁风致面不改色，1000万金魂币，此言一出，陈星、古荣、水冰儿、独孤雁尽数震惊，1000万足以买下小半个天水城。七宝琉璃宗财力超乎所有人想象，独孤博十分心动，转念一想，七宝琉璃总不惜天价求购，目的绝不简单。一旦失去谷地，毒素反是无人压制。我说不卖，和钱财无关。独孤博暗藏怒意，若是钱财无法解决，不妨说说前辈的难处，七宝琉璃宗能办成的事，大陆之上寥寥无几。宁风致从容表态，展露宗门底气。独孤博正要强硬回绝，宁小纯走到独孤博身前，直视对方双眼。前辈拒绝，是担忧失去冰火谷地后，您与独孤雁会被碧鳞蛇皇武魂常年累积的剧毒反噬，对吗？话音落下，独孤博封号斗罗威压骤然爆发，刺骨杀意死死锁定宁小纯。陈星、古荣瞬间上前护住孩童，两股厚重魂力与独孤博的恐怖气势猛烈碰撞。独孤雁、水冰儿难以承受冲击，连连后退。宁小纯面色发白，眼神却依旧镇定。毒素只能依靠谷地暂时压制，无法根除，伴随修为增长，武魂频繁动用，毒性持续累积，终有一日彻底爆发，危及性命。爷爷，什么毒素？我会出事吗？独孤雁抓住独孤博衣袖，浑身颤抖。他只以为平日疲惫是修炼劳累，从未知晓身负致命剧毒。独孤博无暇安抚孙女，死死盯住宁小纯，这件连独孤雁都未曾完全告知的隐秘，一个6岁孩童竟一清二楚。我们无意抢占前辈赖以保命的地界，只求长期合作。宁小纯在两大斗罗庇护下继续说道，我们有办法彻底清除你们体内的毒素，以根治剧毒之法搭配1000万金魂币，换取药源共享权，草药取用与研究权限。独孤博汹涌杀气缓缓收敛，你一个6岁小孩，你凭什么笃定能化解我祖孙二人的本命剧毒？穿越斗罗成了七宝琉璃宗的少宗主，我本以为这把稳了，出生就是宁风致亲儿子，身边还有剑斗罗、古斗罗2尊封号护法，躺着都能把富贵人生过完。可等我觉醒出了七宝琉璃塔和七煞琉璃塔2座武魂后，才发现这根本不是躺平剧本，而是全大陆追杀剧本。我左手七宝抬队友，右手七煞削敌人，先天满魂力看着风光，偏偏我还是一个没有攻击力的脆皮辅助，一旦被武魂殿知道，猎魂行动第一个清除的恐怕是我。接上集，宁小纯，若你真能解决老夫和燕燕的毒，别说认你当干孙子，让老夫给你当10年保镖又如何？多谢独孤爷爷。此时在场的众人脸都黑了，这也能？进入独孤府邸后，真正的谈判才开始。独孤雁脸色依旧很白，她被自己体内有毒这件事吓到了。她一直以为偶尔的头晕乏力只是修炼太累，从没想过那是碧鳞蛇皇武魂留下的隐患。我看了她一眼，燕姐姐，你现在修为还低，毒根不深，所以更容易解决。真要拖到以后毒素和魂力完全缠死，那才麻烦。独孤雁咬了咬唇，看向独孤博，爷爷，他说的是真的吗？独孤博沉默了，这个沉默比任何回答都重。独孤雁眼圈一下红了，生死面前，她也只是个还没长大的少女。我清楚，要想拿捏独孤博，必须从独孤雁开始。此时独孤博叹了一口气，第一次在我们面前露出疲态。燕，是爷爷没用，爷爷本想等找到稳妥办法再告诉我。我立刻抓住重点，所以更要稳。我们不赌命不冒进，先从独孤爷爷自身模拟，再找合适魂骨承载毒素。燕姐姐这边可以慢一点，先用药草温养，等方案足够成熟再动手。宁风致看着我，眼神很欣慰，因为我没有为了拿药源夸大其词，而是把安全路径摆得清清楚楚。独孤博盯着我许久，忽然笑了，小子，你是真怕死，也是真稳。我点头，怕死不是缺点，是风险管理意识强。这话把独孤博逗乐了，他对宁风致的态度也缓和下来。一个愿意拿1000万金魂币出来谈交易的宗主，一个能提出解毒思路的小孩，再加上2位超级斗罗压阵，这样的七宝琉璃宗既有诚意也有底气。宁风致趁势补了一句，独孤前辈，药源即便归小纯使用，也并非要断您后路，若解毒方案尚未完成，您仍可照常借冰火两仪眼压制毒素。我七宝琉璃宗做生意求的是长久，不是趁人之危。独孤博这才真正放下戒心，他看向我，小纯，爷爷认你这个干孙子，不只是因为解毒办法，你这孩子虽然滑头，但心不坏。刚才第一反应不是逼老夫交出药源，而是想怎么让老夫和燕燕活下去。这份情老夫记下了。我被他说的有点不好意思，只能挠头，主要是合作比结仇安全。再说了，多个干爷爷多条命。水冰儿站在旁边，眼神微微一动，他大概又刷新了对我的认知。我不是单纯，也不是只会讨好大人，我会算账，会留后路，也会把别人的生死放进计划里，这比我七宝少宗主这层身份更重要。接着，我把毒素转移并固化进魂骨的思路说了出来。独孤博越听眼睛越亮，立刻盘膝模拟引导毒素，很快发现这个办法真的切实有效，魂骨能容纳毒素。独孤博激动的声音发颤，只要找到合适魂骨，老夫有70%把握。他在看我时，眼神已经从警惕变成了欣赏和感激。那药源还谈什么买不买？你叫我一声干爷爷，那地方就当见面礼送你，以后你想去便去，里面花草看中什么随便拿。我差点原地跳起来，认个爷爷，送个药源。这波血赚很快进入落日
森林深处，毒阵前，我立刻戴上防毒面具，穿好护身内甲，又吞下一颗避毒丹，顺手递给水冰儿一颗。冰儿姐姐你也吃，等会儿跟紧我，这地方毒泛滥，小心一点。水冰儿看着我这副武装到牙齿的样子，接过丹药，轻声开口：“谢谢。”独孤博无语，刚才在老夫面前谈条件的胆气呢，这就怂了。我理直气壮，战略上藐视敌人，战术上重视敌人，胆子大和不怕死是两回事。安全低。穿过毒阵后，冰火两仪眼终于出现在眼前，一边炽热如阳，一边寒冷如冰，两股泉水互相缠绕却互不侵犯。山谷里长满奇花异草，仙气与毒气混杂，红蓝光芒交替闪烁。刚踏进山谷，热浪和寒气就同时扑到脸上，两股力量在泉眼边缘缠成太极。宁风致停住脚步，剑斗罗和古斗罗对视一眼，眼神里第一次出现了压不住的震动。我下意识攥紧水冰儿的袖口，又赶紧松开，可下一秒，视线扫过那些流光溢彩的仙草，我心跳直接起飞。这里每一株都可能改变一个魂师的命运，更能把七宝琉璃宗的短板补上，把水冰儿的上限拔高，也把我这个辅助的生存率往上硬抬一大截。独孤博看着我的表情，嘴角慢慢勾起。小纯，现在知道爷爷这份见面礼有多重了吧？我努力摆出少宗主该有的稳重。独孤爷爷英明，这些确实不是普通草药，是冰火两仪眼千万年灵气孕育出来的仙品，外面随便一株都足够让魂师界抢破头，有的能洗精伐髓，有的能提升魂力，还有的甚至能让武魂进化。武魂进化四个字一落，宁风致的眼神变了，剑斗罗和古斗罗也同时看了过来。独孤博眼中闪过震动，随即洒脱一笑，难怪你小子费这么大劲，老夫既然说了送礼就不会反悔。这地方老夫守了多年，只知这些花草不凡，却不知名目。你认得他们，说明他们该归你。这片药源从现在起都归你，你想怎么用就怎么用。我心口一热，郑重朝独孤博行了一礼，谢谢独孤爷爷。礼谢完我也不再客气，我没有立刻冲过去采仙草，而是先绕着泉眼边缘走了半圈，把所有药草的属性、相克和采摘手法全都在脑子里反复对照，每一步都小心翼翼。我深吸一口气，先走向冰火两仪眼边缘一株暗红色的奇花，那花层层叠叠，花蕊深处缠着一缕黑雾。我指着它看向独孤博和独孤雁，血色天鹅吻，天下制毒之一，它最可怕的地方能把毒素效果放大千百倍。独孤博的绿眸瞬间亮了，我点头。独孤爷爷的碧灵蛇黄毒已经够强，如果用他的一点点花瓣之液，经过特殊手法稀释到极限，再由您亲自护法引导燕姐姐吸收，或许能刺激她的武魂根基，让碧灵蛇黄往更深层次蜕变，但风险也大，剂量稍微多一点就要命。独孤博神色一沉，亲自走到血色天鹅吻前，小心到近乎屏息，只从花瓣边缘碾下几乎看不见的一丝。独孤雁盘膝坐下，独孤博双手抵在他背后，封号斗罗级别的魂力一点点铺开，先护住他的经脉，再把那丝被反复炼化，稀释到近乎透明的药力送入他体内。下一瞬，独孤雁身体猛地一颤，背后碧灵蛇黄虚影骤然浮现，空气里的毒腥味瞬间浓了数倍。宁风致袖袍一卷，将外泄的毒液压在3丈之内。剑斗罗随时准备斩断失控的药力，武斗罗则站到我另一侧，防止毒力反噬。独孤博的脸色前所未有的凝重，顺着那丝药力的脾气一点点引导。好在独孤博不愧是毒斗罗，每一次药力要暴走，他都能提前半拍截住，把那股凶性压回武魂虚影里。水冰儿下意识往我身前侧了半步，寒气无声扩散，替我挡住外溢的毒液。我心里一暖。独孤雁背后的蛇影越来越凝实，气息也从阴冷变得更凶更沉。他魂力波动在一节一节往上冲，27级、28级。等他睁开眼时，那双绿眸亮得惊人。爷爷，我的武魂不一样了，魂力也突破了28级。独孤博大笑出声，拍了拍他的肩膀，转头对我说：“小纯，这份礼爷爷记下了。”我只是笑了笑，投桃报李，本该如此。我转身走向冰泉与火泉交界处，将一株白色大花与一株通体赤红的仙草采下，小心捧到水冰儿面前。八角玄冰草和鸡冠凤凰葵。我把声音放轻，冰儿姐姐，八角玄冰草能强化你的冰属性，鸡冠凤凰葵虽然是火属性，但凤凰本就是百鸟之王，它能淬炼凤凰本源。一冰一火看似冲突，其实正好能内外相济。你的极寒凤凰很可能再进一步。水冰儿没有接，后退半步，太贵重了，我不能白拿。他拒绝得很轻，却很坚定。我抬头看着他，眨了眨眼，语气认真：“冰儿姐，你不变强，以后谁保护我？我可是辅助系，身板脆，胆子小，所以这不是白送，是提前投资我的保镖。你收下他是为了以后更好的保护我，这个理由够不够？”水冰儿眼底的冰层像被什么轻轻碰了一下，他看着我，沉默了很久，最后伸出手接过了那2株仙草。好，我会变强。我朝他露出一个大大的笑。我相信冰儿姐。接下来，我又替剑斗罗选了墨玉神主，替古斗罗选了地龙金瓜，一个淬炼7杀剑锋芒，一个滋养古龙根基。2位爷爷眼底的那点亮光根本藏不住。最后，我的目光落在冰火两仪眼灵气最浓的地方，那里生长着2株玉雕般的郁金香，通体晶莹，有淡金色光晕流转，绮罗郁金香，而且是2株。我心跳一下子快了，这就是七宝琉璃塔突破宿命的钥匙。可是下一秒，我的兴奋僵住了。2株药草，一株我，一株爹，刚好。那蓉蓉呢？我那个还在宗门里疯玩的妹妹，明年也该觉醒武魂了。若她也是七宝琉璃塔，没有绮罗郁金香，未来是不是还要被卡在79级，让我独占机缘，把妹妹未来的可能性堵死？我做不到。爹，我抬头看向宁风致，嗓子有些发哑。这2株绮罗郁金香肯定能让七宝琉璃塔进化成9宝琉璃塔，可是只有2株，我们用了，蓉蓉以后怎么办？宁风致浑身一震，可他很快从狂喜中回神，看见我脸上的纠结，眼神反而柔和下来。他蹲下身与我平视，抬手揉了揉我的头。我还以为是什么事，原来你在担心蓉蓉。宁风致笑得很轻松，机缘是死的，人是活的，给你用，给蓉蓉用，或者给我用，本质上都是宁家受益。爹已经不年轻了，潜力有限，蓉蓉还小，以后有你这个哥哥，有整个七宝琉璃宗护着，也一定能平安长大。但你不一样，你是双生武魂，是先天满魂力，你越强，宗门越稳，蓉蓉也越安全。我还想反驳，却被他伸手点了点额头。而且你忘了一件最重要的事。
你有2座塔，七宝琉璃塔，还有七煞琉璃塔，一株绮罗郁金香，真能保证2座塔同时完整进化吗？我脑子里像被雷劈了一下。对啊，我是双生武魂，2座塔对应2株才是最稳的选择。可这样一来，蓉蓉那边又绕回来了。我盯着绮罗郁金香，心里天人交战。就在我纠结的时候，宁风致忽然动了，他的魂力轻柔一卷，2株绮罗郁金香瞬间被连根拔起。下一秒，2株仙草已经被他直接塞进了我嘴里，浓郁到极致的奇香在口中炸开，2股磅礴药力顺着喉咙轰然冲入体内。宁风致的声音在耳边沉稳响起：“别胡思乱想，专心炼化。蓉蓉以后还有机会。”真没有，你这个当哥哥的就变强，护他一辈子平安。剑书、蛊书、独孤兄护法4道强大气息瞬间分立四方，宁风致、剑斗罗、古斗罗、独孤博同时出手，形成一层看不见的屏障，把冰火泉眼旁的天地能量牢牢锁住。我已经没精力管外界，2股药力在体内铺开，左手掌心发热，右手掌心发冷。七宝琉璃塔和七煞琉璃塔像被同时唤醒，一明一暗2股气息在我体内轮流震荡。我强迫自己压下所有杂念，运转冥想法，开始全力引导药力分流。父亲说的对，我只有先变强，才有资格谈保护别人。冰火两仪眼旁，最先完成蜕变的是独孤雁，他周身墨绿色魂力猛然爆发，背后的碧鳞蛇黄虚影变得更修长，魂力直接冲到30级。不到14岁的准魂尊独孤博笑得连胡子都在抖。紧接着，水冰儿身边传来细密的冰裂声，他背后冰凤凰仰天长鸣，武魂完成了进化，极品冰凤凰。水冰儿睁开眼时，25级到30级，根基凝实，他的目光落到我身上，我还闭着眼，身上七彩光与幽暗光交替闪烁。他默默往前站了半步，刚才服下仙草时，他也经历过冰火冲突，八角玄冰草的寒意几乎要把经脉冻结，烈火性胶书的热力又从武魂深处往外烧。可每当他快要撑不住，脑海里就会浮现我把仙草递给他时那副理直气壮的样子。你变强了，我才能更安全。这句话很损，却也很真。他忽然明白，我不是把他当成交易来的未婚妻，我是真的相信他，愿意把自己的安全交给他。所以现在哪怕我的气息一明一暗，他也没有慌，准备在我药力失控的一瞬间替我挡下第一波冲击。最后轮到我，某一刻，我身体猛地一震，左手掌心七彩光华冲天而起，一座琉璃宝塔虚影自动浮现。原本7层的塔身顶端，新的琉璃砖石一点点凝聚，光华收敛时，一座9层琉璃宝塔静静悬在我掌心。9宝琉璃塔成了。还没等众人从震撼中回神，右手掌心幽光也猛然爆发，暗色琉璃塔显化，紫灰暗红3色光芒疯狂流转，它的顶端同样开始凝聚新塔层，最后2层新塔稳稳成型。9煞琉璃塔，双塔齐鸣，一座祥瑞增幅，一座凶恶削弱。我的魂力也在这一刻疯狂暴涨，一路冲到20级。我睁开眼，低头看着左手9宝，右手9煞，整个人都有些发懵。2座塔全都9层，更离谱的是，我第一反应不是兴奋，而是后背一凉。这2座塔一旦传出去，想把我提前掐死的人只会更多。活着的天才才有意义。我赶紧把2座塔往回收，可已经晚了。宁风致看见了，陈星看见了，古荣看见了，独孤博也看见了。古荣声音发颤：9层，真的是9层。9宝琉璃塔，陈星眼神锐利，双生武魂同时进化，千古未有。独孤博倒吸一口凉气，看我的眼神像在看一个未来怪物。宁风致没有立刻出声，他只是看着我掌心2座塔，眼眶微微泛红。7宝琉璃宗无数代人的遗憾，就这样在他儿子手里被硬生生撕开一道口子。他伸出手，又在半空停住。这一刻，他只是一个亲眼看见儿子创造奇迹的父亲。许久后，宁风致才低低吐出一句：打破限制，双塔齐鸣。他的目光又落到水冰儿身上，极品冰凤凰的气息清冷而尊贵。这一刻，宁风致脸上的笑意压都压不住。独孤博看着我们3个都到了瓶颈，忽然提议：风致，既然燕燕和冰儿姑娘都到30级，宁小纯也20级了，不如让他们3个去落日森林历练一番，顺便找魂环。我们几个老家伙暗中跟着，不到生死关头不出手。宁风致点头，陈星和古荣也没反对。我刚收起武魂，就被这句话砸得小脸一垮。我不行，我几乎本能拒绝。我才6岁，20级辅助系去森林猎杀魂兽，这跟把点心送到魂兽嘴边有什么区别？爹、剑爷爷、古爷爷、独孤爷爷，你们随便谁去抓几只合适的魂兽打晕，让我补刀不就好了？没人理我。就在我准备继续争取安全方案的时候，身旁响起一道很轻的声音：没事，我会保护你。我转头看见水冰儿不知何时站到了我侧，话音落下，她白皙的脸颊飞快染上一点浅红，又立刻别开视线。我愣住了，心脏像被什么轻轻撞了一下。既然身边站着的是刚进化成极品冰凤凰的水冰儿，我躲在她后面放削弱似乎也挺稳。那好吧，我勉强点头。独孤雁走到我另一侧，语气带着几分骄傲：我的碧鳞蛇皇也进化，从今天起你也得叫我姐姐，我也能保护你。水冰儿的气息瞬间冷了几分，直视独孤雁，她跟着我就行。独孤雁眉梢一挑，什么意思？不需要，3个字，冷得干脆。我夹在中间，头皮一阵发麻。2位姐姐，咱们团结一点。话还没说完，独孤雁一把拉住我的左手，水冰儿眼神落在她拉着我的手上，下一秒也伸手握住我的右手。我整个人僵在原地，我求助看向宁风致，结果我爹轻咳一声：出发吧。话音刚落，4位大佬身影一晃，气息消失得干干净净，走出冰火两仪眼。水冰儿和独孤雁虽然还在暗暗较劲，但在替我选择第2魂环这件事上，意见却罕见一致，必须1000年。水冰儿冷静分析：9煞琉璃塔第2魂技，你想要削弱速度，魂兽最好本身速度快或者具备迟缓天赋，年限1200、1500年最为合适。独孤雁认真补充：防御强的魂兽也可以，很多都有稳固重力地脉类天赋。最后他们把我安置在一棵大树下，冲进林子替我找魂兽去了。不久后，森林里传来动静，水冰儿率先回来，手里提着一只比他人还大的冰蓝色巨龟，1300年左右的玄冰岩甲龟。另一边，
紫影一闪，独孤雁也拖着一条水桶粗的黑色巨蟒回来了。1100年的幽影黑蟒，一龟一蟒并排躺着。小纯，选一个。我正头疼。侧方密林忽然传来一声惊恐兽吼，下一瞬，一头浑身燃着火焰的巨狮从林中冲出，它体长超过4米，眼神惊慌，显然正在逃命。也就在这时，一个直径超过1米的巨大火球从它身后林间轰然射出，火球偏了轨迹，带着撕裂空气的尖啸，直直砸向我们所在的位置。小心！水冰儿脸色骤变，瞬间横移到我身前，一面厚重冰墙拔地而起，轰！火球狠狠撞上冰墙，赤红火焰和灼热冲击波疯狂扩散，冰墙在水冰儿进化后的极致寒力支撑下，硬生生抗住。我被它护得严严实实，可地上的玄冰岩甲龟和幽影黑蟒被爆炸余波正面扫中，直接变成2团焦黑尸体。2个紫色千年魂环从礁尸上缓缓升起，水冰儿撤去残破冰墙，冰蓝色眼眸里浮现杀意。独孤雁也气得俏脸含煞，谁滚出来！林子里传来一道不耐烦的男声，切，居然让他跑了。一个红发青年大步走出，身材高大，火红短发像烈焰一样竖着，他扫到地上2具焦黑魂兽尸体，眉头皱了一下，却没有半点歉意。火球偏了，毁了2只垃圾魂兽，算你们倒霉。说完，他竟转身就要走，独孤雁身影一闪，直接拦住他。水冰儿一步上前，你差点伤到小纯，我要你死！话音未落，他已经抬手，第一魂技冰封，冰蓝色光环直奔红发青年而去。